我们开封去年浸泡的10款梅子酒。做梅子酒的企业很多，想做出明显的特征其实有点难度，但我相信唯有不断的试验才能有所收获。我们先开4款茶的，由于茶叶浸泡时间不能太长，所以这4瓶都是先冷萃1天茶酒后过滤出茶叶，然后再跟梅子一起浸泡。而这次的失误也就出现在这里。先说时长，1年的浸泡，优点是果味更加浓郁，缺点是水果的鲜感少了。再说茶香，由于时间太久，茶香基本上跑或进入到水混，基本上品尝不到，这也是刚才说的失误的地方。不过后面咱还有弥补的方法，而这4款表现最好的也就是梅子和茉莉花茶的组合。再开2款花的，花香比茶香留下来的滋味要多很多，玫瑰花与梅子的搭配比较舒服，还不错。而桂花的香气和梅子香气都比较高扬，两者的融合缺少中间的过渡，搭配的就一般了。再开2种皮的，新鲜的橙皮泡了1年，口感居然清新依旧，有点超出预期，但融合度一般。陈皮的浸泡时间长的话，反而多了一些苦味，很不舒服。最后再开2款糖的，黑糖增加了焦香感，但滋味怪怪的，跟梅子的酸爽不搭，蜂蜜的特征也不明显，看来靠换糖来改变滋味的想法不太行得通。最后呢，开封用茶饮提前降度的梅子酒，一般想喝低度数的话，最好是提前降度，这样果味损失不大。而这款酒的度数大约在15度左右，对于绝大多数朋友来说，入口非常友好，滋味淡雅，又不失梅子酸爽的调皮感。总结一下，单独梅子最好用高度去浸泡，那独具酸爽的穿透力是它最有魅力的地方，但入口对新手来说并不友好，降度穿透力就没有了，滋味也会略显单薄。那解决的方法就是加入其他的茶、花、皮或果来增加层次，但浸泡时间太长的话，茶和花的滋味就淡了。那如果采用后浸泡的方式会如何呢？于是我又做了3瓶实验，把茉莉花茶的、玫瑰花的和茶饮降度的再次放入茶和花，浸泡1天后开封品尝。没有降度的2款被梅子香气和酒感遮盖着，整体滋味不够顺滑，也不协调。相对而言，降度后的茉莉花香、茶香、梅子香气和酒感融合的就非常好，各种香气相互呼应、相互补充，基本上达到可以出产品的级别了。但今年的泡酒罐不够，还做不了，争取明年推出吧。夏天到了，又是喝啤酒的季节，试验了几个家庭版的啤酒鸡尾酒，给大家夏天的啤酒酒杯里加点情调。先来个猛的，深水炸弹。按照传统的做法，啤酒杯里加入1小杯的白酒，那味道如何呢？白酒的刺激在啤酒的寒冷中释放出钻心的烈，宿醉是肯定的，我指的是速度的速。那咱来个好喝的，我叫它山水小炸弹，7、8分的冰啤酒打底，再来1小杯威士忌，这样口感有点像橡木桶发酵的啤酒一样，传统的气息中多了一点威士忌橡木桶的滋味，层次更加丰富，推荐指数 4.5 星。再来一个我最喜欢的，先来5、6个话梅打底，再倒入半杯的七喜，最后倒入半杯啤酒补满。啤酒这次咱用的是青岛白啤，作为世界金奖白，别具一格中酝酿着青岛白啤的曼妙和神奇。而我们用它做的鸡尾酒，入口是话梅的酸和微咸感，中口是七喜的滋味，后口是青岛白啤的麦芽香气。而话梅滋味在后口尾段和回味时又回来了，整体既有清爽感，滋味又很饱满，推荐指数5星。再来一个姜汁汽水版本的，一般有汽水的话就不用加冰块了，1半的姜汁汽水加1半的啤酒，品尝一下，喝起来呢有点闷，这时候就得来一个关键的点睛之笔，就是香水柠檬。瞬间酒的滋味就活了起来，层次也有了，饱满度也有了，姜的滋味都立体了，闭上眼睛有一种沙滩和大海的感觉，推荐指数4星。再来一款跟橙汁的组合，单独的橙汁加啤酒的话，一个典型果味啤酒的滋味，少了点个性，但我们加入16糖浆后，口感和层次立马就出来了，推荐指数也是4星。大家更喜欢哪一款呢？
这13块钱一斤的鸭梨，如果把它独特的清甜能够做到鸡酒里，那感觉一定很美妙。咱就试试做一下。第一步，榨汁。清理干净的鸭梨切成小块，用榨汁分离剂榨出梨汁。梨汁很快会氧化变黑，不过不用担心，后面的蒸馏步骤就会变成透明的液体。这里千万不能加入二氧化硫，那样会导致蒸馏后的酒有明显的工业味。第二步，投放酵母。榨好的梨汁测一下比重 1.044， 发酵彻底的话，酒精度为 5.1， 8公斤的果子将近50元，榨出了 6.5公斤的梨汁，最终顶天能萃出50度左右的白兰地500毫升，感觉有点浪费。一种提高产能的做法是加糖，经验表明17克糖产生1度酒精，酵母的耐久度是16，那么我需要加入16减 5.1 乘17，也就是 185.3 克每升的糖，就可以增加产量。搅拌均匀后，投放酵母，再次搅拌，最后单向密封发酵。第三步，蒸馏。大约20度的环境，15天左右的时间，发酵结束。把发酵完成的酒液倒入蒸馏器。去年很多试验表明，以水果类白兰地为基酒，浸泡水果的滋味会比以高粱为原料的更顺口一些，所以又搞了一台大一点的蒸馏器。看着酒分子在水晶塔里跳舞，心情自然是非常美妙。掐头去尾，1个多小时后，8公斤的鸭梨一共做出62度鸭梨白兰地1000毫，产能不错。品尝一下，鸭梨的清甜感很好，但香气很小，后口的酒精感太重，跟我想象的差距很大。又反复观看制作过程，我觉得出问题最有可能的地方是加糖。加糖增加了产能，换个说法就是增加了一些没有香气和滋味的酒精，所以酒精感才会太重。这也好办，不加糖了呗。我又做了一份。最终8公斤的果子只做出来400毫升53度的鸭梨白兰地。品尝一下，鸭梨的清甜感立马就上来了，跟之前的感觉完全不一样，这才是我想象中的滋味。但有一说一，鸭梨的香气和清甜感都呈现在前中口，后口还是单薄的，这也只能算是一个半成品。那如何解决呢？浸泡。一种传统的做法是倒入橡木桶陈放，换个说法就是让酒液浸泡出橡木桶的滋味，来增加后口的饱满度。另一种做法是我常用的，以它为基酒来浸泡水果。我曾经试过降度后浸泡桂花和石榴的横向对比，单独小组表现还不错，但整体也就 4.5 分，距离做成成品还差点意思。不过做出这瓶拥有鸭梨香气和清甜感的白兰地，对于我浸泡酒而言有了一个质的变化。